我有去甲玉皇上帝拜托，希望你加留一阵啊，莫遮尔紧走。我还有这话要甲你讲，我还有这个所在要带你去。妈，咱毋是讲要去北海道，还阁有我要做烧饼给你吃，你都还袂食呢。你莫走好无？你莫甲我等下唔管啊！妈。好了，姐，来。哎，有真。你还不要唔通安尼？买这个时阵，搁勉强你妈妈。妈。妈，爸拢已经甲我讲啊，你惊我知你的病情以后，我会答应用身体要求来勉强我家己，所以到最后一刻，你拢无让我知影你的病情。妈，多谢你，多谢你到最后搁遮尔疼惜我这个媳妇，多谢你。到最后，佮遮尔为我献上。哎，好了，小准。迄看你偌有面子诶，大家拢过来看你。今日永成，伊甲嘉璇求婚，所以我即马嘛想要当囡仔面头前，过一遍甲你求婚。对不起啊。医生甲我讲，伊讲阮大家有啥物话，拢尽量甲伊讲。囡仔拢讲完啦，啊，毋过我伫边仔想几步，我想无，我毋知道要甲你讲啥。你这世人嫁予我，辛苦你，因为咱恰恰意见对啊。你甲你人倒伫遮，我才知影我应该建议你设想一寡，歹势。原说咱人就是这样。一定会到咱要失去的时阵，才知影好啊真相。啊，不过我无参手永成这么好运，你以后还阁有机会，会去和我甲嘉璇相处。所以伫即摆你要离开之前，我要先甲你讲好，我爱你后世人。佮做我的太太，所以你会记一骹手指，一骹手指，你要挂好，你唔通放落来，安尼我后世人，才有法度去找到你。
叫我一步步慢慢地走。现在让我牵你的手，请你放心地走。记得你慈祥的笑容，慢慢温暖在我心中。感谢你养育我，让我变得成熟，不怕黑夜等候。现在换菩萨牵你的手，请你放心。放下所有牵挂，带着我的祝福，你永远在我心中。现在换菩萨牵你的手，时阵，请你放心地跟他走。你无爸无疼，放下所有牵挂，带着我的祝福，我爱你。在我心中，现在换菩萨牵你的手，请你放心地跟他走。放下所有牵挂，带着我的祝福，你永远在我心中。现在换菩萨牵你的手，放心地跟他走，放下所有牵挂，带着我的祝福，我爱你，你永远在我心中。莫哭哦，来，咱等下来去看阿舅啊，个阿金。小可，阮大前大家过生的代志哦，真正足多谢你斗相共的。免客气啦，这是应该的。我看这萱姐嘛足上心的，只要我做会到，我一定请便宜的同事斗相共的。真正想袂到，亲竟然安尼就过身啊！不过人咧讲，人生无常。最近发生真侪代志，亲过身，毋过厝内底嘛有新生命的诞生，互我有真侪体会。有生就有死，就亲像人生啊，有欢喜就有悲伤，毋过上重要的是哦，一定要好好珍惜活的时阵，认真过每一天。若无等到无常来的时，就算有钱嘛买无三寸亏，是毋是足有道理的？哇，想袂到你竟然讲出这款话哦！当然啦，你伫咧病院上班，敢拢无这种体会？而且哦，看遮尔济生老病死，有时阵感觉家己会当活咧，照顾身边的人，足幸福的。是啊，所以我即摆足祝福的，希望会当加替别人设想，嘛希望身躯边的人会当过得较好的。看起来，我会好好甲你学哦。哎呦，恁嘛伫咧遮哦？免紧张，我是要来看阮查某囝，还有我的金孙啦。阿嬷来看查某囝，还有金孙，这嘛是人之常情，我无意见。毋过嘛，希望你来遮除了爱以外，无其他的想法啊。放心啦，只要恁好好疼惜阮查某囝吼，我袂找你麻烦啦。麻烦拄好咧食饭，你当过去看伊。哦，安尼拄好啊，食饭了后食水果。嘉荣实在是足后紧的，啊无代无志，紧着叶丽梅这款情，我看哦，以后你后头出会足闹热的。其实无遮严重啦，这拢娶到叶丽梅查某囝，这是事实啦。毋过环环个性甲伊妈完全无共，环环真善良，而且伊会甲叶丽梅做毋对的所在吼，拢总讲出来。嘛是啦，环环伫咧婚礼上的表现哦，足精彩的。
唔知影伊是知影家己做唔对代志，还是真正就疼这个查某囝的？伊对环环一点仔办法拢无。唉，进前哦，环环哦，佮家己念甲伊，互伊无话通应呢。无怪哦，人咧讲恶要恶人徛，安尼就精彩啊！是啊，所以我即马就抱着这种发恶因为善的想法来看待这件代志。无得靠嘉龙带环环，是天公伯啊上好的安排咧。哇，佳云，我实在是愈来愈佩服你呢，竟然会当看到遮尔开哦！这好是阿妈甲我教的啊，真侪代志转一个念就会变甲无共啊。但是即马佫继续甲叶丽美当做冤仇人，早就抬到老伙老弟啊！而且嘉龙甲环环嘛足为难的。安尼讲嘛对，只有祝福伊嘛。啊，好啊，那我先来去无闲哦。阮大姐因大家的代志都麻烦你啊。我知影，拜拜。